来介绍美图 T8S 的照片闪传功能。首先呢，先到相簿里面选取你要传送的图片，接着按传送图片，然后就可以看到我们的步骤一会到我们要接收的手机里面搜寻 WiFi 热点，然后打开我们的 WiFi， 要搜寻我们的美图手机传图热点20，点选我们要的热点，接着连接。然后这边可以看到，就跳到步骤二，到我们的浏览器，打开下列的网址，然后进入我们的浏览器，输入上面指定的网址美图.cn。按下搜寻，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要传输的三张图片。接着在图片上面长按按储存，储存完毕之后呢，就可以到我们的相簿来看。刚刚传输的照片呢，就已经直接传输到我们的手机当中喽。